不是亲眼所见，真不敢相信，日本的油罐车居然这么干净。车身无论何时都一尘不染，干净的能当镜子。车厢后会标明运载物类别，专车专用，确保安全。指定可燃物的字样十分显眼，提醒周围车辆注意避让。对于日本的油罐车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油罐车里面到底有多脏？看完你们就知道，根本不是洗不洗的问题，而是需要专车专用才能保障安全。罐车不洗，直接去装食用油这件事，大家可能都关注错了关键点。因为不管罐车洗不洗，运输过其他液体再装食用油，大概率都会被污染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不妨来看看运输过化工油品的罐车内部到底有多脏。有网友爆出了清洗罐车内部的画面，可以看到罐体已经被染成了黑色，即便再怎么花费功夫去清洗，这些污物肯定会有残留。与不洗罐体相比，也就是污物多与少的问题，根本解决不了食用油安全的事情。所以要想安全运输食用油，只有专车专用才是唯一的办法。当然了，这件事情在二次发酵之后，想必相关企业是不会有善终的，势必进行运输方面的改革，才能平息这场舆论。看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不要再纠结洗不洗，而是要把这件事情彻底解决。以后装食用油的罐车就只能用来运输食用油。